王后生下了一个肌肤如雪的漂亮女孩，起名叫白雪。可惜好景不长，王后就生病去世了。后来国王又迎娶了一位新的王后，新王后美艳动人，可是却骄傲自负，嫉妒心强。她容不得任何人比她更加漂亮。当白雪公主长大后，魔镜告诉王后，她虽然十分美丽，但是王宫里的白雪公主要比她漂亮上千倍。王后大吃一惊，嫉妒的脸色发青。很快，王后命一个猎人把白雪公主带去森林里去杀死她。可面对美丽善良的白雪公主，猎人实在是不忍心下手。于是猎人让白雪公主永远的离开这里，然后杀死了一头野猪，把猪心带回王宫交差了。无处可去的白雪公主孤身一人在森林里游荡，到处都是茂密的荆棘和凶猛的野兽，实在是让人害怕。于是她只好不停地往森林深处跑去。很快她就发现林中有一所小房子，她敲敲门，里面无人应答。小房子里所有东西都小巧玲珑，餐桌上摆放着7只小盘子和7套刀叉。白雪公主又累又饿，于是她就从